山路到山仔的一生，我毋是真要伊车库的代志，因为真叫人发现我无驾照，结果直接去社团甲我喷，真正有够低能的。无驾照是干安怎？我骑车的技术比遐废物搁较好呢。干这妹仔有哦，感觉就是技术真好，才会晓安尼讲话，生了搁水。而且伊讲伊无咧看车库啊的讲话，我看 Instagram 嘛感觉足好，一定毋知我进前做乌龟，互大家破，实在是有空有顺，好空顺。你骑迄台几 CC 啊？无啥物了不起的，过去的代志就互伊过去啊。创啥呢？人拢有过去啊，无啥物大不了，敢袂使讲互我听。我只是甲你关心，我嘛拢会甲你讲足侪我以前的代志啊，我介意甲你分享故事的感觉。反正就是一寡鸟鼠报地代志，拢过去啊，无事啊啦。你真袂用讲哦，你是毋是受足侪委屈？心肝的，我认真，有一寡代志我真正无想要搁讲起来。我就问你爱我无？我当然爱你啊！对啊，你对出外社性敢有兴趣？我的念书朋友有一个外拍团，我感觉你嘛会当来做马导，阮会赚钱互你费用哦。干，你创啥一直讲钱的代志？我已经甲你讲过会害啊，创啥一直咧讲？你即摆是看我无？感觉我害袂出来心？干恁娘嘞！是咧讲啥小？干，我是倒位毋好呢？伊为啥要选 A 个？我车遐拍，技术搁遐好，伫车库仔内底嘛有名声。一个骑一拄较低了不起哦，啊毋通阿威才废。而且我对伊遐好呢，加班甲变过，搁互伊遐侪钱。娘咧，土地塑胶车啊，毋是靠我，是我无够好，我平常敢无够大心。这普通吧，敢讲袂当将心比心一下。啊，还是安尼煞去啦。想想咱做伙时阵嘛是有足侪美好的记忆啊。我较早嘛靠伊趁着足侪 fans 啊，人生嘛总是有不如意，难免等到青妹妹啊幸存。佫无小公都等死，这就是人生的课题吧。干你娘嘞！操！恁爸借伊遐侪钱，佫无爱还，佫走去佫别困，一口气我吞没了啊！母甲走散社团，大家拢知我们都因牛咧超见效，社会咧行，基本行情爱有啦。我若无爱出来亚康这个破吧，以后大家看袂起我吧？干，就安尼决定，恁爸回去出来甲你亚康。山路到山仔的一生。